去另外一家蛋糕店。好笑，更明显，毛色超明显。工作，然后有工作了都可以顺利下去。好，第二个，希望大家都可以每天过得开开心心，很重要。然后平平安安、快快乐乐。
好，就这样。好，第三个。好，耶！下一组。怎么切啦？好，切好第一刀。这么近呢？我们要到楼上去参观情侣房哦。Let's go！ 啊，不好意思。你完全被挡住。这是录影的。对。因为我在拍 vlog。手弄的。放进他的 vlog， 你要小心。vlog， 小心。哇，好漂亮。在这边大喊会有人。我们的主题是国庆，然后这个人带了奇怪的妻子，妈妈，他来下厨喽！哎、欸，好会忙哦，真的像餐厨阿姨耶。女教官啊、第一个缺点，有时候太钻牛角尖。不是，是说，是说他，不是说你啊，说品林啊，你以为说我嘞？各位啊，快说出来一个钻牛，真的好想听完。OK， 我刚才也在想，因为你讲说不太像，但其实品林也不简单哎。我先想到一个缺点。有时候眼神很锐利，很可怕，就是看穿你的那种，有一点，有一点啊，月月抽一百万，周周抽十万，压轴签。面对自己的作品，这样人格方面吗？好像没有点，没有吧？我好奇，真的好好奇，心思细腻，有缺点，有要提供给我一些缺点吗？你是说像讲错话，不小心讲？对，搞不清楚状况，就上次讲出、在不该讲的时候，讲出那个在那些时间的时候，讲出拒绝老婆他啊，你讲这个吗？在俊吉面前吗？俊吉的老婆是天啊，在谢师什么？
这个啊，吃太多你都有了。转场。谢谢。好了吗？好冰，好咸哦！啊！你还翘起来一口哎！什么什么？太快了，慢一点，吃慢一点。啊！好，谢谢。这里都还是没含量。最好真的。打口水吧。快一颗，啊！我有口水病，怎么办？吞下去了吧？它的越来越小了。好笑，好笑，火辣辣呢？咻一下也不会，再吃。现在几点？四点。拍什么拍？修理。修理什么？修理什么？修他。修理喽。现在几点？太阳头。五点了吧？五点零六分。太晚了呢，反正你也很久没有这么晚了。一时该睡。奇怪，没事。奇怪什么？奇怪，奇怪。我安奈找到。懂的那个懂啊，我以后要取你的精子，生一个小孩。你确定？然后我们三个一起住。少来，你一定会拿那个李博义的。不会啊，他就已经有了，我跟你讲。什么？有什么？他有卵子。少来，你一定会拿他的。就他跟我说他五十岁我们都没对象要跟我结婚，结果他也跟李博义答应一样的事情耶，太扯了，太扯了。我跟你这样也有辐射。晚安。还没有睡，还没有问清楚吗？还没有讲清楚说明吗？还要搞奶猪。伸展就拉到痛啊！客不管，Go Go。
这边好像可以出去，但是外面没冷气。又像谁？又像谁 ？Dick。嗯？你说他的嘴很像一个 Dick。嗯。太尖，太尖了！过来。好子，我在天上。队长，你看你超红。拜拜，会想你们。